大家好，我今天分享给大家，怎么样用最简单的方式搭建翻墙节点，只需一条命令就可以完成 V2Ray 一键安装脚本，完全自动化。这方法也是目前最简单的。你看完这个视频，保证你也能轻松地自建节点服务器，让你以后翻墙科学上网更加顺利。自建节点有很多好处， IP 不用经常更换，也不会和别人共同使用同一个 IP 地址，对一些特殊软件也会减少一些风控风险。但相对于机场来说，自己搭建节点也有不好的地方，只能用一个固定的 IP 地址，速度相对来说也比不上机场节点的速度，除非你用价格更高的优质服务器，那就当我没说。也有被墙的风险，还需要自己维护，而且价格也并不便宜等等，所以还是看个人的用途吧。其实搭建节点非常的简单，教程开始前推荐给大家一个免费白嫖365天的 VPN， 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进我的群里获取，群里也长期提供免费节点和免费电报代理，欢迎大家去使用。本频道专门分享实用教程，有喜欢的朋友点个免费赞加订阅支持 Mail 一下，谢谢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大家看我的操作。首先我们来到这个网站，这里购买一个 VPS 服务器，可以买一个便宜的，点击活动专区，这里我们最好用香港的服务器，香港地区的对我们来说相对更快一些。我们可以选择这一个 CPU 两核心，内存 2G， 宽带 8M， 流量不限，硬盘 40G， 是不是很便宜啊？我们点击立即购买，在这里选择第三个 Ubuntu 系统，这里就选择 2.04 版本，这个版本对脚本的兼容性更好，也更不容易出错。选择好以后，我们点加入购物车，再点购物车，这里选择你支付的方式购买就行。有优惠码的话，我们填入优惠码，没有的话填这个，点击应用再立即结账就可以了。因为我购买过了，我就不演示啦。不是非要在这个网站购买服务器，其他网站购买的 VPS 服务器也行，原理和方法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购买了以后回到用户中心，在资源列表这里会出现已购买的 VPS。 好，我们点入进来，这里是 VPS 的信息，我们要用到的是一个 IP 地址，一个用户名，一个密码，一个默认端口。我们先把网页最小化，下载我给你的 Financial 服务器管理软件，结案以后得到这个文件夹，我们打开它，打开这个 Financial 执行文件，跳出来这些，把它关闭，然后在左上方文件夹这里点击它，再选择第一个加号，点击 SSH 连接。好，名称我们可以随便写，主机就是这个 IP 地址，点击复制，好，粘贴进来。端口默认22，如果你不是在这个网站购买的 VPS 的话，
那你要看看你购买的网页是不是这个端口，不是的话改一下就行啊。用户名就是这个 root， 密码就这个，点击复制它，把密码粘贴进来，点击确定，在自建节点服务器这个位置点击右键连接，接受并保存。这个时候会显示连接成功。好，打开我给你们的这行代码，复制它，粘贴到这个位置，确定。现在已经开始自动安装，整个安装过程也就十多秒，这样非常快。这些是 VMESS 配置信息，使用的话只需复制这条链接，点击复制它，打开 V2Ray 软件，选择服务器，从剪贴板导入批量，已经成功导入。这条就是搭建出来的节点，我们点击右键，一键多线程测试延迟和速度，才 0.2， 不用管它。 V2Ray 测速是很不标准的，我们到另外一个网站去测速一下。 24MB 还行吧，去 YouTube 呢试试，看看速度怎么样。大家看这个反应的速度，还行吧。日常应付还是没有问题的，不算快，也不算慢。14块钱的 VPS 也就那样了啊。你们有更好的 VPS 也可以使用，操作方法都是一样的。网址和代码我会放在简介页面和评论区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去获取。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天气冷了，记得添衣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